咳嗽是可以的，特别对于这个慢性的反复的咳嗽，不仅可以艾灸，还可以贴这个三伏贴啊。三伏贴呢，对于这个呼吸系统的这个疾病，对于呼吸系统的疾病啊，免疫功能减退就是低下的一类疾病都是有效的啊。这样做，我们中医的理论叫做冬病夏治。我们一般咳嗽呢，会艾灸这个背部的穴位，就跟我们拔罐一样的。你看拔罐，我们多半咳嗽了，拔罐一般拔背部的穴位。艾灸呢，其实可以天天做的，啊，因为它跟拔罐不一样，啊，拔罐它会有时候会就是对皮肤有一些损伤，所以拔罐，我们不主张天天拔的啊，一般1个礼拜最多拔2次就可以了。但是艾灸呢，我们可以天天做，一般灸半个小时就行了，不是越长越好，啊。同样的，艾灸一般对于这个寒症，啊，效果更好一些。